背景是老吴跟妹妹在讲电话。龙宝最喜欢 baby kangaroo 对不对？还有什么？啊 rabbit 吗？啊，你没点到 rabbit。还有哪一个动物？好的动物。龙宝在发呆吗？还有什么动物？龙宝，你还要看听什么动物？哪一个动物好呢 ？Lion 吗？好，你点 Lion 啊。龙宝也喜欢 Lion。Wake up！ 换龙龙讲了。啊，换龙龙跟爸爸讲了。